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啊，比如说这里是一个 for in 循环，对不对？这个地方一个 for in 循环 ，for a in a list。然后呢，当一次循环结束之后，它会构造一个请求，这个请求是到这地方来了，对不对？它响应这个，它来处理了，对不对？大家可以想一下，当我们在这里进行 for in 循环，这两个 for in 循环的时候，它继承自或者不要继承啊，就是来自于同一个 item， 对不对？都是这个 item。那么下次 for in 循环的时候呢，这个 item 的数据是不是会把前一次 for in 循环 item 的数据给覆盖掉呀？明白吗？当这个地方 for a in a list， 这个地方 item 是不是都是这个 item 呀？第一次 for in 循环用这个 item， 第二次 for in 循环也用这个 item， 那么后一次是不是会把前一次给覆盖掉呀？这个地方明白吗？为什么它不会被覆盖掉呢？我们为什么之前在讲之前，比如说糗事百科，或者说之前写的百度贴吧，对不对？在讲 request 模块的时候，我们也用到 for in 循环呀。为什么那个地方 for in 循环后一次没有把前一次覆盖掉呢？为什么前面没有把它给覆盖掉？首先，我刚刚讲的这个地方会覆盖，大家理解是什么原因吗？那比如说，给大家看一个例子哈，我们打开自己的 Python， 然后呢，我们定一个 a 等于一个字典，然后比如说那个 a 这个键等于10等于100，然后呢还有个 b 呢等于20，然后 b 等于 a， 那 b 这个时候呢是这个样子，对不对？然后当 b 改了之后呢，比如说我 b 的这个 a 等于10，那 b 呢现在变成10了，对不对？ a 是多少呀？ a 是多少呀？ a 是不是也变成10了呀？ a 跟 b 同时都是用的这个字典， a 变了 b 就变了， b 变了 a 也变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嘛，我们 for in 循环的时候都用的是这一个 item， 对不对？都用这个 item， 第一次循环的时候拿这个 item 我往里做了一些操作，对吧？然后呢，我把这个操作之后的结果，这个 item 放到下一次解析函数里面去用了，在这个地方，对不对？那么第二次 for in 循环的时候呢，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还是操作之前的 item， 对吧？而且这个地方它又用的是 Scrappy， 这用的是 Twisted 的一网络框架。那么在下一次这个就第一次循环的这个 item 呢，正在这里做这个事情的时候，那么后一次进行 for in 循环的那个 item 呢，它是不是可能正在做这个事情啊？往这个 S curve S curve 里面填填充数据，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他们两个就会相互影响。只要其中任何一个改了，那么另外一个会接着改。那么跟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比如说这里也有一个 for in 循环，对不对？它用的都是这个 item， 对吧？前次 for in 循环的时候呢，后一次 for in 循环是不是把前一次 for in 循环值给改了呀？是不是会这个样子呀？那为什么前面我们讲 request 的时候它没有改呢？为什么 request 没有呢？ request 又是单线程，对不对？它程序从前往后做，做完之后它把结果给保存了，它才做了后一次事情，对不对？那肯定在内存里面，后一次结果已经把前一次结果给覆盖了，但是我们看不到，对不对？因为我们在前一次的时候已经把结果给写入到本地，或者写入到我们的终端里面打印出来了，对不对？它并没有同时去操作这个 item， 而在我们的 Scrappy 里面呢，它是在同时操作 item 的。在下一次 for in 循环的时候，在下次 for in 循环的时候呢，可能这个 item 呢正在这个地方获取价格，前一次 item 正在那里获取价格，那后一次呢 for in 循环正在进行，对不对？而他们操作是同一个 item， 所以说这个时候只要后一个 item， 比如说把 book name 改了，那前一次的 book name 呢，是不是也改了呀？后一次的把 book price 改了，那前一次的 book price 是不是也改了呀？这样就导致他们重复了，对不对？这个地方明白吗？因为他们是同时进行的，我前一次 for in 循环正在把结果交给下个解析函数去处理的时候，这前一次 for in 循环的 item 在这里做这个事情，那么后一次 for in 循环正在进行。那其实这两个地方用的 item 是来自于同一个 item， 所以它们中间的肯定是就会相互影响的，明白吗？这地方能明白是什么意思吗？不明白？字典是可变类型，讲了很多次了呀，像基础班老师不是讲过吗？对不对？这要毕业呢还没学会。那我们跟这里看一下 C， 比如说 C 呢，为了避免，比如说现在我想进一个 C， 那它也等于 A 的值，对吧？我现在希望 C 跟 A 之间不再相互影响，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呀？生拷贝，对不对？ From copy import 什么呀？ deep copy， 对不对？那么 C 呢，我等于 deep copy 之后的这样一个 A， 我们再看一下 C 是什么样子的。 C 还是10 20，和直接 A 一样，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我 C 改一下，比如说 C， 然后它的 A 呢，我那等于
五十，那这个时候 C 是变成五十了，对不对？那么 A 呢，还是之前的 A，B 还是之前的 B， 对不对？这个 C 和 A 就不再相互影响了。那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相当于传递的是真实的值，传的是值，对不对？而之前的时候呢，这个地方 A 等于 B 的情况下，传递的是引用，对吧？只是 A 和 B 同时指向了这样一个字典所在内存的位置，而 A 和 B 呢，其实指向是一个地方，所以 A 的内容和 B 的内容肯定是一样的。A 变了 ，B 就会变。但是现在我们使用 deep copy 之后呢，相当于是在内存里面重新的开辟了空间，去保存 A 的值，对不对？然后呢，让 C 指向了它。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 C 指向内容其实和 A 指向内容是不再是同一个内容，对吧？所以这个时候呢，传递的就是值了。我们 C 或者 A 发生任何改变，它不会影响到对方。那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我们希望什么呢？我们希望我们的下次 for each 循环进行了操作之后呢，不会影响到前一次 for each 循环。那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是不是在前一次 for each 循环传这个 item 的时候，我们应该对 item 进行一次复传值的处理啊？这个地方这个 item 我不能够让它，就是我把这个前一次 for each 循环这个 item 传到下一个协议函数里面去用的时候呢，我不应该让它在后面进行 for each 循环的时候仍然的影响到它，对不对？所以这个 item 本身，我们可以对它进行一次 deep copy。那 deep copy 之后，就相当于前一次操作的结果是在 deep copy 之后的 item 里面的。那么后一次你再进行这个 for each 循环往里复制的时候，是影响不到这个地方的 item 的，对不对？因为它是 deep copy 之后的结果，是不是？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使用 from copy import deep copy 这个操作，对吧？那么在这里也是一样，我们把这个 item 呢传至下面来的时候，我们也需要对这个 item 做一次 deep copy 的操作。那么 deep copy 在这里操作完了之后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当我第一次 for each 循环，我把这个 item 的 deep copy 之后，然后呢，我把 item 传到这儿来了，那 item 在这儿接收，那这个 item 呢接收的是什么呀？是前一次 deep copy 之后的内容，对不对？那所以说第二次在这儿进行 for each 循环，这个 item 是和这个 item 是不再相互影响的，对不对？因为他们中间用了 deep copy 没有关系的，不再是传的引用，这个时候而是传到一个真正的值，而是在内存里面呢重新开辟了空间去保存这个 item， 对不对？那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我们也对它使用一下 deep copy。那 deep copy 之后呢，也是一个样的效果，效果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 item 呢和后一次后多少次的 for each 循环都不再有任何影响，因为他们每次都是进行了一下 deep copy， 对不对？传的都是值，这个地方能明白吗？这相当于是我们 Windows 桌面，对吧？ Windows 桌面上呢，我们有很多快捷方式。我们知道我们一个软件，我们可以创建多个一样的快捷方式到我们桌面上去，对不对？可能它名字不一样，对吧？那其实他们都指向是这样一个 C 盘下面的 program file 下面的一个软件，对不对？但其实呢，他们指向是一个内容。虽然他们看起来桌面上两个快捷方式其实是一个内容，那只要当我们把 C 盘里面的软件修改了一下之后呢，那么桌面上快捷方式对应的内容都会变，对不对？这我们常用的软件是这个样子，但是我们飞 Q 是不一样的。我们飞 Q 那个软件呢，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它是不用安装，对吧？拖后就能用，你把它拖到桌面上，你把它拖到 D 盘，你双击都能打开，对不对？就不这个时候呢，就是不需要去安装的。那这种情况下，其实他们就相当于传一个真实值，对吧？这两个软件本身彼此中间没有什么相互影响，对不对？当然，我们两个软件是不能同时打开的，因为他们共同占用的是一个端口，对不对？当一个软件把这个端口占用之后，另外一个软件呢肯定是占用，是打不开那个端口的，对吧？但是其实很像，对不对？一个传的是引用，一个传的是值，所以大家这个时候呢可以好好体会一下这个地方。那么下面呢，我们再来跑一下这个程序，看一下结果是什么样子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没有重复的呀？比如说这个内容和前面这个内容是不是就没有重复的呀？还有这些内容是不是都没有都是不一样的呀？是不是都是不一样的？前一条后一条是不是都是不一样的？看出来吧，这个地方，对吧？比如说他跟他，对吧？跟他都是不一样的，是不是？那这就是我们刚刚使用 deep copy 之后的结果。那么这个现象呢，我们后续在很多地方呢都会用到。那么这个时候可能大家还有一个问题，那为什么我们之前同样用的 Scrappy， 我们在我们的腾讯招聘，我们在我们的阳光政府平台里面呢是没有重复，在这儿就有重复了呢？我们之前讲的什么 request 模块，用 request 模块单线程，对吧？我们那样说的。那么在 Scrappy 里面，同样是 Scrappy， 为什么在腾讯招聘里面没有重复，在阳光政府平台里面也没有重复呢？而在这个地方就有重复了呢？
为什么呀？他们和这个程序有什么区别吗？发现区别了吗？区别在这个地方，我们之前腾讯招聘养过这种平台，我们是按照那条数据进行分组的，对不对？按照那条数据进行分组，比如说腾讯招聘，我们每一条招聘信息进行分组，那分完组之后呢，每一条招聘信息都是一个 item， 对不对？是不是每条信息是个 item 呀？那当前这个 item 和下一个 item 其实它是两个 item， 对不对？但在这里是不一样的，这里说我们是每个大类一个 item， 对不对？这个大类下面有很多小分类，小分类下面有很多书，对吧？说明什么呀？说明一个大分类下面所有书都是共用一个 item 的，对不对？一个大分类下面所有书是不是都共用一个 item 呀？因为我们只在这个大分类这个地方建了一个 item， 对不对？所以说它肯定会有重复，明白吗？一旦其中一个 item 发生变化，那么对应的其他所有 item 都会变，是不是这个样子呀？这地方能体会出来吗？我们现在抓的是每本书的信息，而我们把这个 item 呢放在了大分类这个地方来创建的，所以大分类下面所有的小分类 小分类下面所有的书呢都是共用自一个 item， 所以他们会相互影响。而之前腾讯招聘阳光政务平台的时候呢，我们是每一条信息一个 item， 所以腾讯招聘和阳光政务平台下面的里面的内容是我们下条信息和前一条信息它的 item 是两个 item， 所以说我们是不用管它会不会重复，因为它本来就不会重复，本来就是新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字典，然后就保存各自新的数据。而这地方不一样，这个地方每本书只要是一个大分类下面的都来自于这一个 item， 所以他们会相互影响，对吧？那么刚刚我们写到这个地方其实程序还没有写完，我们在获取图书列表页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还需要去干什么呀？翻页，对不对？那就翻页。那翻页该怎么写呢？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地方看一下，这里有一个列表页，对不对？这里是有好几页的，对吧？我们看一下翻页该怎么翻呢？我们刷新一下，然后我们点一下这个 proceed log， 这网站真的有问题啊！在这地方，我们来看一下。当我们点了下一页 URL 地址之后，点一下它，大家看到 URL 地址在这里，对不对？是不是在这儿啊？它是什么样一个请求呀？这什么样一个请求呀？点它之后，这什么请求呀？这个不认识的吗？什么请求？大家没有请求过下一页吗？在这个地方，我都打不开了吧。这个网这么差。是不是天天上课听歌才有网这么差的？是不是？上课不要听歌，影响网速，对不对？本来网就差。
也不要下片知道吗？网页都打不开。然后呢，我们在这里点一下下一这个按钮哈。URL 地址在这儿，对不对？这是什么请求呀？是不是阿贾克斯请求呀？为什么呀？因为整个 URL 地址没有刷新，对不对？ URL 地址没有变化，它居然出了新的内容，那就是阿贾克斯请求嘛？这都不认识，爬虫都快 学完了，这还不认识，对吧？也是可以，对不对？非常棒哈，大家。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 URL 地址是这个样子的，和之前这个 URL 地址有什么区别呢？是不是后面多了这样内容呀 ？Page number 和 sort 等于零，对不对？那 page number 最开始肯定等于一，现在变成二了，对不对？那是不是我再点一下，它就变成三了呢？有可能，对吧？那么再点一下，是不是就变成三了呀？这个地方，那可以想一下，如果说我们把这个 page number 不停的加一加一加一，是不是就可以不停的帮它翻页了呀？那问题又来了，什么时候该加，什么时候不该加呢？什么时候程序结束了呢？是不是？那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 response。当我们稍微往下翻一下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这里是不是有两个字段呀？一个叫 page count， 一个叫 page number， 对不对？count 的 page 对吧 ？page count 是什么意思呀？当前这个分类一共有五页，当前是第二页，对不对？所以我们只需要判断当前的页面是不是比它小。如果比它小呢，我们应该让它加一，否则的话不应该加一，对不对？所以我们需要把这两个字段提取出来，对吧？那如何把这两个字段提取出来呢？是不是正则就提取了呀？后续大家也会见到很多网站，这个 JS 这个 URL 地址呢，可能我们发现它是通过 JS 生成的，而并不是在 URL 地址响应里面，对不对？这个地方是不是 URL 地址响应里面没有我们想的 URL 地址呀？大家注意到了吗？那比如说在这里，我们选择看一下下页这个按钮，它是在这儿的，对不对？它在哪儿呢？它是在这样一个 ID 等于 main search 里面，或者叫 ID 等于它下面。我们去最开始那个响应里面去搜一下，大家发现没？里面是空的东西，对不对？那说明 URL 地址肯定都通过 JS 生成的，对吧？那通过 JS 生成的话呢，我们就需要去看 JS 如何生成的。那么刚刚我们所见的这种规律呢，就是 JS 生成数据呢，生成 URL 地址非常非常常见的一种方式，它都是在这样一个某个位置放到有一个当前页码数、总的页码数，只要比较小，然后呢就直接去构造下一个 URL 地址，加上加一就好了。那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也是可以这样做的。首先我们把这个总的页码数给拿出来，那么就是 re.final， 然后呢我们把它粘贴进去，那这地方呢就是 response 什么呀，是不是玻璃啊，点 decode 对吧，取到第零个，那这地方5呢我们使用一个点新问号括起来，那这是 page count 对不对，总的页码数。那么 current page 呢，我们也是一样的，通过正则把它找出来，对不对？我们还是这个式子，我们只需要把正则表示改一改就好了。那么对应的内容呢在这个位置对吧，然后呢我们把这改成刚刚那个就好了，也是一样的，点新问号，是不是拿到了呀？那当然这两个内容呢肯定就是字符串，对不对？我们要比较大小，是不是还要先转化成 int 呀？那 if current page 小于 page count 是不是就可以了？我们该干什么呀？那 next url 等于什么呀？是不是需要去构造了呀？那么前面这部分是什么呀？是不是和当前这个页面的 url 地址是一样的呀？这是什么呀？是不是小分的 url 地址呀？所以我们只用在小分的 URL 地址后面加上这一段，是不是就好了呀？那小分的 URL 地址就是 item 的什么呀 ？sheref 对不对？然后呢，加上后面这一段，是不是就好了呀？那后面这一段二呢，它是要变的。我们点 format 什么呀 ？count page 加一是不是？这是 URL 地址，所以我们构造请求了 要的 scrappy 点大写的 unrequest。是不是把 next URL 传进去就好了呀？再传什么呢？是不是还要传 callback 呀？这地方 callback 等于什么呀？是不是他自己呀？是不是他自己？因为我们相当于是翻页翻到下一页去了，下一页处理方式和当前这一页处理方式是不是一样的呀？
翻页之后呢，我们还要传什么参数吗？还需要传什么参数吗？不用，为什么不用呢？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翻页，它调用这个函数，对不对？这个函数就是它嘛，对不对？这个函数第一步做什么呀？取 meta， 对不对？取 meta 中的 item， 当前这个地方 URG 对它响应有 meta 吗？有 item 吗？这个 URG 对它响应里面有 item 吗？没有，对不对？因为我们构造启动的时候没有给它传 meta 呀，它是不是就没有了呀？没有是不是就会报错呀？所以我们必须得让它有 item， 对不对？而且它也是必须得有 item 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 item 里面包含的是什么信息啊？包含的是当前这个页面它所来的大分类、小分类以及小分类 URG 的信息，对不对？这信息必须得有，如果我们不给它传，它是没有的，对不对？所以我们 meta 等于什么呢？也是一样的 item， 我自己这里直接写这个 item 可以吗？这里直接写 item 可以吗？为什么可以？为什么不可以啊？可以吗？这个 item 我们要干什么呀？把它传过去。我们要在这里传个 meta， 说要传什么过去啊？说要传什么过去？说要传什么过去啊？当前我们在获取什么数据啊？是不是列表一的数据啊？那我这传个 meta， 说要传什么过去啊？说要传什么数据啊？是不是这个地方的数据啊？大分类、小分类、小分类 URG 的数据，对不对？是不是要传它呀？那我这个 item 里面包含了有那些数据吗？包含了有吗？包含了有没有？有还是没有啊？为什么没有呢？对吧？肯定是有的呀，因为我这里接受这个 item 就来自于上面这个 item 嘛，对不对？我只不过往中间多添加一些键，对不对？多添加一些键之后，这个 item 里面虽然多了一些键，但是之前大分类、小分类那些数据是不是在里面的呀？是拿过去就能用了，对不对？但是呢，大家可以看到，当第一次我们这里 item 过来的时候，这个 item 只包含有三个键，一个是大分类、小分类，还有小分类 URG 值三个键，对不对？那下一页的时候，这个地方是不是键变多了呀？那键变多了有影响吗？没有影响，对不对？当它重新调用这个函数的时候，是不是把这个 name 呀、img 就是覆盖了呀？如果大家有洁癖，对吧？可以怎么办呢？可以怎么办呀？我就希望在这个地方只传包含有大分类、小分类、小分 URG 这样三个内容，其他内容我们都不想要，怎么办呀？这个地方我是不是需要一个没有经过任何修改的这样一个 item 呀？那这个 item 哪来呀？是不是可以在这里 deep copy 它就可以了呀？因为后面之后我在这里传 response 的 meta 的 item 是不是就可以了呀？是不是？因为 deep copy 之后这个 item 和 response meta 的这个对应的值是不是相互之间不太影响呀？那这个内容是不是永远都是只包含有大分类、小分类、小分类 URG 值三个键呀？所以我们拿过来这个地方是不是只包含有大分类、小分类、小分类 URG 值三个键呀？能明白吗？那当然我们这里不 deep copy， 我们直接使用 response 的 meta 直接传 item 过来是不是也是可以的？刚刚讲过，对不对？因为后面内容会把前面内容给覆盖掉，对吧？当然了，如果说我们就想让它只传包含有大分类、小分类、小分类 URG 值这三个键的这样一个 item 的话呢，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份来，是不是就可以做到了呀？这地方明白吗？这地方不是重点，重点在这儿哈。但不是重点的听明白，我觉得是有点过分的，大家。重点是在这个地方，我们很多时候后续会见到很多页面，如果它的 URG 值通过 JS 生成的话呢，都是这种形式。我们都可以在对应的页面上找到当前页码数、总的页码数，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希望大家后续遇到对应的按代码去写的时候呢，都能想到我们今天所讲的这样一个苏宁易购的这样一个翻页的地方。这个地方而且也不难，我们只用通过正则了把它提出来就完事了，对吧？那这个时候我们再重新跑一遍这个程序。这地方报了一个错，我们看看报了什么错误。Except string of blank object， 对不对？
decode 门加括号，对不对？我们看一下数据就拿到了，就这个样子哈。这个样子拿到了，那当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再回过头去看一下我们这个程序。我们整个程序的思路其实非常简单的，我们只需要从最开始的大分类，然后呢，大分类先分组，分完组之后，对每个大分类呢都在其中获取其中的小分类，所以在小分的这个地方呢，我们也是要分组的。那分组之后呢，我们构造关于 Scrappy 的点 request 它的请求，对吧？那构造请求其实请求就是小分的 URL 地址，然后对应呢，我们把这个数据传过去，把 URL 地址传过去，把对的数据传过去，然后呢，我们再给它指定一个结义函数。那么传过去的时候呢，由于我们下次封闭循环会影响前一次封闭循环的结果，所以我们对它需要使用 deep copy。deep copy 之后呢，它们相互之间不再影响。那么在这个地方拿到这个 item， 那 item 之后呢，就相当于在列表页，我们也是一样，对每个列表签呢，我们都要对它进行分组。啊，分完组之后呢，提取中的数据，数据提取到之后呢，提取到一部分，还价格没拿到，价格要来获取呢，我们还需要去请求一下这个图书的价格。那价格呢，其实就包含在当前 URL 这段响应里面，我们直接搜就能搜到了，对吧？搜到之后呢，我们就把它取出来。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还要实现列表的翻页。那列表的翻页，我们就得判断这个 URL 地址是怎么样子的。那 URL 地址我们发现在响应里面没有，对不对 ？URL 地址在响应里面没有，那就意味着它肯定通过介质生成的。然后呢，我们发现在下一页里面直接有 page count 和 parent page 这两个字段，对不对？那这两个字段，可以想你在第二页的响应里面有，那么第一页的响应里面有没有呢？对不对？这确实也是个问题，所以我们得去看一下，在最开始这个 URL 地址对应响应里面，它有没有 current page 这些字段呢？对吧？大家看到这里是不是也是有的呀？而且样子也是一模一样，对不对？所以我们也是一样可以把这个内容给提取出来，在第一页的时候就可以提取，那么第二页、第三页的时候肯定都能提取了，对不对？所以也是可以这样来做的。那到这个地方，这个程序就写完了。大家觉得这个程序难吗？